来临啊！啊，天色都已经这么啊暗啊，你是安怎？你还搁唔入洞房呢？是。死得鬼啊！你明明知人无勇气，人去见杨小姐嘛。你在笑啥？小姐啊，你只管将你的心肝影啊，放我开看开看，人我已经看到夫人安尼，你敢知影伊是啥物人？啥？是苏姑娘啊。你讲是啥？苏应算啦。将将伊救，阮只妹仔分别伊三秋。阮以为起君主的名张，谁人知影绝处伊有风声？今日重逢，托天之我本当上贱呐，来诉你情。状元公，甲我这个财龙来配鸾凤，你该感谢。迄个月老公公，有名士名士不分彩，伊捡出喜宴太不开。连你故意背出的姿态，又怪我红痴无枪的状元在。二姐，你在看什么呢？人讲的状元是好人品，我虽有毛当。兄弟，可惜你又美又搁不用面，我如是一个女儿心。哦，令尊将进来对我讲，男生女上富贵无双，我看你。带做你难成功。
面离婚，拢怪阮小姐你无情分，不该如此啊。怪我唔好，我伫遮向你赔礼，你就莫阁伤心啊，好？当初我以为我离家出走了后，这件婚事也就不了了之，做梦也想袂到，阮阿爹会叫恁代替我上花轿。你想看卖？你甲老家票？是奉旨完婚，你突然间失踪，老爷安怎样讲，也脱袂过欺君的大罪。我若要替你求回救，无得靠老爷甲夫人，早就伫家过来啊啦。我靠，各位红夫龙小姐，差一点就害着阮爹呢。虽然你无害着恁爹娘，但是你却是连累着我。但是阮二表的官船，伊救我，我早就死在昆明江内啊！玉帅，人已经甲你回唔是啊，你哪个唔肯原谅我呢？叫我要安怎会原谅你？人人拢嘛知影，娘相爷查某囝咧嫁啦，想袂到我，我却是嫁予一个假丈夫啦。哦，原来你是咧担心你的终身大事哦。啊，这唔较简单。过过一段日子，咱就来嫁冤家。啊，我一受气，就写一张离言诗，甲你离言。啊，你讲去嫁人，我咧唔就死咯。